来，我期待消息，前一阵啊，赵淑妮啊安乐死的代志引起讨论。啊，不过因为这几年这赵淑案件拢判较轻，民进党立委罗智静是提案爱修法，讲要将这非法赵淑的刑期爱提悬，党部发的罚金嘛爱提悬到300万到300万。八月底海巡查到渔船啊，赵淑154只鸟啊，是全部拢给安乐死。总统蔡英文已经答应讲要修法。早起立法院举行公听会，讨论要安怎当当来裁罚。目前登记走私条例第二条规定，走私管制品会判7年以下有期徒刑，会当并扣300万以下的罚金。民进党立委罗智静认为讲，相当刑期会当维持伫7年，不过上轻爱为1年起跳，最高可以到7年，可是这样都几个月。那到底这样的一个裁量的刑度啊？足不足以达到吓止，我相信很多人会有问号。动保团体支持修法的方向，不过认为讲刑期至少要扣关到3年以上。觉得他应该要当作是重大案件来处理，应该要3年以上这样。平常的查缉要能够做到，不能够事前去通知，然后消费者也要有这个意识，他在买宠物的时候要去认清他的这个来源。要拿罚款的部分，动保法目前的规定，那非法卖宠物会罚10万至300万。罗智静提出的修法草案，甲罚款提悬到30万至300万。宠物业者讲，走私只是少数的个案，希望修法的程度都要符合比例原则。我合法进口，我可能要花的大概10万块，他只需要1万块。一般的合法业者不会有这些问题。那也许可能是刚入行的啦，或者是他一个不小心作业疏失，可能就出现这个问题的。那难道就要一罚就300万？对，他可能一辈子也许也没赚这么多啊。现在农委会是希望讲，未来走私条例修法了后，会当排除金额甲重量等等的限制，而且扩大管制到中国以外的国家。所以来会提出行政部门修法的版本，再搁送议会来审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